首先，我们一起来关注到台湾屏东县琉球籍一艘渔船，在今天上午10点左右，在屏东县恒春鹅銮鼻东南方170里海域作业时，遭到疑似菲律宾的不明船只以激光枪扫射，而一名台湾船员被射杀，船上设备全毁。事发之后，这艘菲律宾船只继续追赶，时间是数度的开枪，而渔船逃避1个多小时之后才摆脱纠缠，预计1天之后会返回。相关的最新消息，我们就来连线到本台驻台北记者彭诗婷来了解一下。诗婷你好。陈子你好，可不可以和我们介绍一下您掌握到哪些最新情况呢？好的，陈子，台湾琉球籍的渔船广大兴28号在今天早上10点钟，在鹅銮鼻东南方170海里处呢，是突然遭到了菲律宾籍不明的船只开枪射击，也造成渔船严重破损，失去动力。船上有3名台湾籍人士以及1名印尼籍人士，其中有1名65岁的台湾籍的船员洪时成不幸中枪身亡。事发之后呢，洪时成的家属就打电话向东港的渔业电台通报，家属转述了船员的说法是，广大兴28号呢是被菲律宾军舰以机关枪扫射，而船上的渔具是全毁的，而渔船的油箱也被射中，失去动力。而对于外船开枪的是菲律宾的军舰，对此呢，台湾的官方的说法是比较保守的，只表示说是菲律宾籍的不明船只，但是目击者表示这是灰黑色的船只，但是不是军舰呢？这部分还要再查明。而目前呢，海巡署也已经联络了案发附近海域的作业船只，要来脱救广大兴28号船。海巡署呢，已经也前往到现场去借护。由于呢，广大兴28号呢已经失去动力，再加上现在天色已经非常晚了，要预计在明天晚上10点钟呢才会将船拖到琉球去。而台湾的世外单位也说了，已经会请菲律宾的代表处询问相关单位要来查明，也表达台湾呢是非常严正关切这个案子，并且也要求说要追捕肇事的船只还有凶手，要立即的查明真相。而且呢，台湾的世外单位也已经向罹难者的船员的家属呢表达一个慰问，也表示说会尽全力提供各项的协助。陈子。好的，感谢诗婷我们带来的一个最新情况。那么有另外后续的情况，我们也会持续为大家跟进。